What's up, guys? It's Linus, the Taiwanese who teach you Chinese online. Some of us love our bosses, some of them hate them, but most of us have at least one of them. And boy, do they like to talk. Today, whether you are an intern or CEO, we are going to Suda and learn how to sound like a boss in Chinese. 今天下班前给我。今天下班前给我。今天下班前给我。你现在很忙吗？不会啊。这份文件麻烦你处理一下。是。今天下班前给我，让梅家4早点下班。好，谢谢老板。好好做，公司不会亏待你的。好好做，公司不会亏待你的。好好做，公司不会亏待你的。你这新来的教你吗？是。不用。这是你第一份工作吗？是，没错。看你学历不错，好好做，公司不会亏待你的。是老板，我会加油。如果你是老板，你会怎么做？如果你是老板，你会怎么做？如果你是老板，你会怎么做？老板，客户希望我们降价。如果你是老板，你会怎么做？我会让他明白我们品牌的品质，然后说服他接受这个价格。好啊，就去试试看吧。好。老板，案子谈下来了。安娜，要有老板的思维，才不会被客户牵着鼻子走。老板，那我什么时候加薪？如果你是老板，你会怎么做？我会加薪。我会考虑。我简单说个5分钟就好。我简单说个5分钟就好。我简单说个5分钟就好。好，那今天的会议就到这边。老板，你有什么其他的地方要补充的吗？好，我简单说个5分钟。等一下来办公室找我。等一下来办公室找我。等一下来办公室找我。你要来办公室找我？是的，老板。对，老板找你哦。哦，好。喂，你好。是，老板。好的，马上过去。走。来，年鉴。这件事给你全权处理。这件事给你全权处理。这件事给你全权处理。这个案子给你全权处理。好，没问题，交给我。老板，合约细节我都谈好了，只差签名，你估摸一下。叫你怎么开这么低？不是说我全权处理吗？这个案子都处理不好，你还想加薪？这小淘气。Wow, you sound just like a boss when you speak Chinese. Now head back to your corner office, kick your feet up on your desk, and enjoy yourself like a boss you are. Just make sure that no one is around you. First, 合约细节，你过目一下。好像太凶了，对不对？太凶了。你怎么没看我？你要讲吗？真的。